情况怎么样？都好多了，都好多了。来，把手给我。那也得把我们喘啦什么的，那个咳嗽都好多了。咱们这样的啊，下一步呢就得让他吃，而且吸收的好。这个呢就靠我，靠你们配合。将来你们配合的好，咱们孩子就不会反复。一定在他能吃的状态下，让他晚饭吃个8分饱。刚开始可能不太乐意，但是咱为了咱们自己将来身体好，少出问题不出问题，就得少吃一口。还有我上次提醒过那个含糖量高的小食品都戒了。对，渴了喝水，饮料是绝对不能吃。像这么大的孩子，你们家里不买，他就不会吃得到。这个药呢，咱们效果还是可以的，对吧？妈妈爸爸都能看得到，咱们再巩固一下，还要配合一下，就是吃的不要太多，含糖量高的那些东西暂时不吃了，慢慢咱们就好了，不用老吃药。